钱、冰、糖，很多老中医都在用这做法。咳嗽不用到药房了。最近身边的好多人都感冒了。坐在办公室里，擤鼻涕、咳嗽声此起彼伏，连工作都浑身乏力。其实咳嗽初期不宜服用止咳镇咳的药物，尤其是各种止咳糖浆。不妨试试下面这个不吃药也能止咳的方子。生活中常见的葡萄钱、冰糖一起煮，咳嗽好得快。方法步骤有一个小偏方，对咳嗽有用的，特别是小孩，就是用葡萄钱加冰糖熬水喝，1天2至3次就可以，止咳不错。葡萄钱还可以吃了。做法：先把葡萄钱洗净，在锅放水，几人放几碗水，每人一食用25克，就是半两。把葡萄钱煮10分钟就可以了，再放冰糖，冰糖可以依据个人喜好放多少，放入冰糖煮化开就可以吃了。平时我自己只要感冒咳嗽就这样喝的，一般我不去吃药，效果不错的。这几天我又感冒咳嗽，今天下午我才吃的，止咳效果明显。这个方子属于食疗，没有任何副作用，起码比吃药安全，特别是小孩，没有任何影响的。我也给邻居提供过，反馈很好。你也试试看，他每天用葡萄钱泡水喝，30天身体出现神奇变化。心脑血管疾病是很多中老年朋友都会患有的疾病，因为人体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身体的各个器官就开始逐渐老化，人体的代谢能力也慢慢的减弱，血管也变得越来越脆弱。再加之如果人们不注意饮食的健康和作息的规律，很容易就会患有心脑血管疾病。心脑血管疾病不是1天2天导致的，因此想要治疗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首先要接受正规的药物治疗，同时也要多食用对心脑血管有益的健康食品。今天小编给大家推荐一款食品，对治疗心脑血管疾病非常有效，它就是我们常吃的葡萄钱。下面小编就来和大家详细聊聊葡萄钱的功效和食用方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葡萄与心血管疾病的研究。葡萄是我们大众喜爱的水果之一，葡萄不仅营养价值丰富，并且经常食用，对人们的血管的健康有很好的保护功效。下面我们来看看葡萄对心血管疾病有哪些神奇功效。葡萄钱的4大功效：一、抗衰老。葡萄钱是葡萄脱水制成的，因此花色素的含量远胜于同样品质的葡萄。花色素具有很强的抗氧化作用，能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减少色素沉积，抚平皱纹，抗衰老有奇效，而且还能防止动脉硬化，
高血压等病症。二氧盐促消化葡萄钳含有酒石酸，能有效促进肠胃消化。此外，丰富的膳食纤维还能吸附肠道毒素，促进身体排毒，还有养颜功效呢。三补血效果，圣红枣葡萄钳富含铁，含铁量是新鲜葡萄的15倍。每天吃一把，有效改善面色苍白、手脚冰凉。葡萄钳可以改善脸色苍白、手脚冰凉的症状。此外，葡萄钳还富含多种矿物质、维生素和氨基酸，体虚贫血的朋友一定要多吃，不比红枣拆窝。4、降低心脏病危险。研究表明，吃葡萄钳可有效降低心脏病的风险。葡萄钳是众多抗氧化剂的来源，能减少人体对胆固醇的吸收，有效预防心脏病。不过要提醒大家的是，葡萄钳虽然好处多，但是糖分也较高，因此肥胖人群和糖尿病患者不宜多吃。